开学日倒数计时，不少学生返校日陆续到校领书本。不料现在最引发早自习之乱。7点半。我以前蛮。教育部新制上路，包括全国不分公私立高中，每周朝会最多一次早自习第八节不得小考。台北市内湖高中疑似违规，家长投诉孩子才刚升高一，班上老师反倒要求7点半就要到校，跟规定时间足足多了40分钟。学校老师却出面缓颊。没有这个规定，那可能是误会啊，就是老师愿意7点半就到教室，同学们只要7点半要到，他们就等于是这都是一个自由。 无独有偶，高雄道明中学给家长的一封信里头白纸黑字写下：“虽然尊重教育部政策，但还是要求学生维持7点半到校。”非常明显违反教育部的规定，所以学生就觉得很不能理解。即将要开学了，所以我们认为说，教育部也应该要在开学之前就来去调查，说那各间学校是不是都有真的落实这样的规定？那不然。 对教育部的美意，可能学生就看得到吃不到。别以为学校违规不打紧，教育部强调会定期检视执行状况，若发现违规事实，将介入辅导。未改善者，公立学校将列入相关人员成绩考核餐具，私校则停止补助奖励，或该学校将强制停招。教育部的一个政策跟学校这边的一个认知，还有这样的一个落差，显示说可能在跟学校端的一个沟通的部分，还是没有达到一定的一个效果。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应该教育部应该。 在对这个问题要重视。全台还有多少学校彩虹线？教育部要彻查，祭出严惩。记新闻刘佩婷、刘威婷采访报道。